到底是誤診還是有利可圖？一位網友因為咳嗽，在3座城市的4家醫院先後被認定為癌症，4家醫院還是跨城市，但是結論高度一致，惡性，必須馬上手術。最後的結果卻是誤診，很難相信這個事情是發生在醫療這麼發達的今天。網友因為咳嗽厲害，先在東莞做了 CT， 結果出來是惡性肺部結節，但他並沒有相信，轉頭就去了深圳的一家醫院，做了更貴更詳細的 CT 檢查，光費用就花了1萬多，而且不能報銷。診斷結論和東莞的醫院是一樣的，都是惡性，不要拖，馬上手術，否則就會有生命危險。前2次檢查期間，他也查了很多關於惡性肺部結節的資料，結果發現這些病灶在轉變成惡性之前都需要漫長的時間，而他自己呢，每年都做體檢，如果有問題，不可能一點都檢查不來。不死心的他又去了武漢的一家權威醫院，結果他的病更嚴重了。這回網友終於死心認命了，於是出於方便，回到當地廣東的一家醫院準備做手術，檢查也做了 ，CT 也做了，結果主刀醫生當天不在，助理醫生看了 CT 以後說他肺部一點問題都沒有，乾乾淨淨的，直接給網友整懵了。3座城市4家醫院結論高度一致，結果卻是誤診，有沒有人知道問題到底出在哪兒？